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哺育中华繁衍生息，万里长江一泻千里，滋润中华源远流长。盘古开天点燃自强不息的星火，后羿射日留下造福人类的太阳，夸父逐日展示中国人的豪迈，愚公移山彰显中国人的顽强。山川说，我站在古老而年轻的华夏，河水为墨，大地为纸，谱写龙的传说。黄河说，我站在九州的源头，吹动一江春水，把中国流淌成一部巍峨的画卷。驾着鲲鹏纵览蔚蓝的星球，东方之巅紫气浩浩荡荡，让我们以大地为舞台，以流水为琴弦，弹奏一曲礼赞我中华。长江说，我站在五千年的源头，向甲骨文青铜器回望。我手捧诗经一路走来，看国风吹绿了华夏大地，向孔子问道，天下大同，向司马迁问礼，三千座城池在史记里绽放。昆仑说，穿过秦皇汉武的烽烟，我的意志坚若磐石，三山五岳勾勒出一条龙脉，大漠孤烟佑我九州平安，唐宗宋祖墨染江山如画。我们高歌黄河大合唱，南湖的红船诞生了中国共产党，斧头镰刀百年沧桑铸就，秋收起义的烽火起，八一南昌的战鼓擂，井冈山脉的红旗烈，延安窑洞的灯火明，十一届三中全会吹响改革的号角，迎着民族复兴的伟大旗帜，十九大礼堂我们阔步迈向新时代。中华民族说，中国共产党二十大拉开帷幕，冲锋号角就要吹响，长江奔涌，黄河浩荡，神州煌煌，图腾之邦，唐诗吟诵盛世繁华，宋词咏唱锦绣河山，复兴梦激起十四亿炎黄儿女的力量，龙的传人挥动钢铁的臂膀。我们武汉警官职业学院的全体师生更加意气风发，斗志昂扬，站在人民英雄纪念碑前，站在红旗渠的崖壁上，站在北国风光万里雪飘的意境里，站在向第二个百年奋斗的新征程上，高举斧头镰刀的红旗，我们坚定民族自信，改革向前，守正创新，百折不挠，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一定要实现，一定会实现。